大家好，我是林美仪，我身边这位是警察总局蒋少钦警司。大家好。时间过得真的快，转眼间2019年已经过去，在2020年的第一集，我们仅代表保安部队及部门同仁同大家讲声新年进步。不经不觉，警民同心自2015年7月播出后，至今已经踏入第五个年头了。没错，在这几年以来，我们透过这个平台适时向社会大众发放众多的警务资讯，让大家了解保安当局的工作。而在新的一年，我们会继续带大家走入不同的保安部队和部门，了解更多他们的工作内容。今集我们先回顾一下，在刚过去的12月，保安部队及部门在各项大型活动及节日的警务措施、东防行动2020的部署工作，以及网络安全事故预警及应急中心的启用情况。去年12月是澳门回归祖国20周年的大日子，同时本澳各区举办了多项别具特色的大型庆典活动，全体保安部队及部门人员均高度重视，不敢松懈。保安司司长亦早于去年1月2日召开安保工作的动员部署会议，启动了有关工作的前期准备，以确保各项活动及典礼能顺利举行。年月以来，保安范畴的领导及主管召开了多次会议，共商警务部署，并前往活动现场进行实地视察，以便更准确地作出事前规划及安全评估，排除各项安全隐患，亦制定了不同的应急救援预案。另外，保安部队全体前线人员均取消休假，以确保有充足人手做好安全保卫、秩序维护、突发事件处理、人潮管控等工作。警方在活动期间沿途派驻大量警力维持秩序，做好交通管控措施，加强周边治安巡逻，并准备应急预案，以保障市民旅客生命及财产安全。消防局针对活动期间的消防安全形势特点，预先深入开展隐患排查，并派出消防人员及救援车辆在活动路线及场地驻守，同时亦安排了高空拯救队员、特勤消防队及各消防行动站进行候命及戒备，确保具有足够消防力量应对紧急突发救援工作。另一方面，由于回归庆典期间有大型仪式在澳门东亚运体育馆进行，警方已经预先做好部署，抽调人员加强会场内外相关路线以及范围的安保措施，紧守岗位，确保仪式顺利进行。回归安保工作期间，澳门海关对三条跨海大桥及机场周边海域进行排查工作及监控部署，并在各海域及沿岸加派船艇及人员进行24小时全方位不间断巡逻工作，排除各项安全隐患，确保回归活动顺利进行。同时，海关亦调动全体后勤人员到各口岸参与安保工作，确保各口岸人流物流通关畅顺。小欣啊，仲有一个星期就是农历新年，是中国人非常重视的节日。但根据以往的经验，农历新年亦都是盗抢、骗毒等等罪案的疑发高峰期。没错，所以保安当局早前已经开展了东防行动2020的一系列预防犯罪工作。东防行动是每年警方在岁晚和春节前后为加强对犯罪活动的防范和打击而展开，今年也不例外。为了令市民和旅客有一个安全有序的佳节环境，警察总局早在1月4日统筹治安警察局、司法警察局，并且联同澳门海关和消防局启动东防行动2020。整个行动采取防打结合的形式，以宣传先行、打控并举的策略展开一系列的工作部署。警方在春节前夕主动深入社区，透过讲座、拜访、派发宣传品等等宣传的方式，以及各类媒体资讯平台，向市民传递最新的犯罪手法，提高大众防罪灭罪的意识，并且藉着同市民和商户的直接互动，收集社区最新警情，结合治安数据作针对性的警务部署，提升治安维护的成效。年近岁晚，司法警察局在警察总局统筹之下，开展了一系列的东防前期宣传工作，透过结合社团、物业管理公司、大厦防罪之友会员等多方力量，在社区加强防罪宣传，提高居民的防罪意识和能力，以免不法分子有机可乘。在节假日前夕，
司警局舉辦多場的防罪講座，多個社團組織居民和前線的物管從業員參與。另外，司警局刑偵人員聯同社團、物管公司的代表和大廈防罪之友一起走訪本澳各區大廈、休憩區和巴士站等地點進行防盜、防騙的宣傳。透過這種宣傳的方式，警民合力發揮最大的防罪力量。宣傳期間，我們呼籲大廈管理人員在節假日期間加強大廈保安的工作，核查來訪者的目的，並且與警方保持聯繫，同時提醒居民做好家居防盜的措施，切勿在家中存放大量的貴重財物，當前往人多擠迫的地方的時候，要保管好個人的財物。因應電話騙案仍然不時發生，我們亦向居民講解最新的電話詐騙手法，提醒居民接到可疑電話的時候，不要輕易相信對方的身份，亦不要按對方的指示作出匯款或者轉帳。如有懷疑，可以致電司法警察局防詐騙查詢熱線8800-7777查詢。治安警在每年的冬防工作，都會透過向公眾的宣傳教育來到提升大家的防罪意識。本局先後多次與社團合作，透過舉辦講座以及一起去到市面巡區，向市民進行防罪宣傳，提醒大家在歡度佳節的同時，亦都要提高警覺，在人多擠迫的地方應該時刻保管好隨身財物。此外，本局亦都會去到酒吧、卡拉 OK 等的場所去進行巡查和宣傳，提醒駕駛人士要守法駕駛，為了自己和其他道路使用者著想，在喝了酒之後千萬不要開車。農曆新年將至，燃放爆竹是中國人的傳統習俗，警方在這裡提醒市民，隨意燃放煙花或者爆竹，有機會會對其他人或者物件造成損害，甚至可能會負上刑事責任。公眾應該遵守相關的燃放規定，去燃放煙花或者爆竹。詳情可以瀏覽治安警察局的網頁。如果遇到罪案發生，請盡快向警方求助或者作出舉報。為了保障市民和旅客的消費權益、通關便利和海上安全，海關已經做好冬防工作的部署，並且展開一系列的冬防宣傳工作。就在上年12月2日，海關聯同經濟局到市政署向年宵攤位競投人士進行宣傳，講解貨物進出口流程、注意事項、保護知識產權的相關法律，以及違反有關規定的處罰。年近歲晚，市面上不時舉辦大型的市集活動，海關除了加派人員進行巡查外，同時向現場的商戶宣傳保護知識產權的重要性，以提升營商者的守法意識。因應過境辦年貨以及外遊人士的增加，本月3日起，海關聯同經濟局在關閘廣場一帶派發宣傳品，提醒市民和旅客，如果攜帶的物品受到澳門現行法律管制，必須由紅色通道，即是申報通道過關，同時主動向海關官員作出申報。如果攜帶瀕危物種如蘭花等入境，需預先向經濟局申辦瀕危物種證明書及準照。農曆新年將至，將有大量漁船回澳渡歲，海關將加派人員維護海上秩序，打擊不法活動及保障人命和財產安全。為了做好有關工作，海關已經在內港一帶展開宣傳工作，向內港茅柏區的漁民和海上作業船艇宣傳防火、防盜及防污工作，並提醒船上需配備足夠和合格的消防和救生設備，以及需安排足夠的船員留守船上，以應付突發事件發生。任何人士如果發現未經檢疫食材收集點、走私活動或者非法出入境活動，可致電2896-5001向海關作出舉報。因應農曆新年的關係，本澳各個地方都將會有不同的節慶活動，包括有煙花匯演、花車巡遊和燃放炮竹等等。而消防局會針對上述各項新春慶祝活動，加強消防安全的部署，派出人員和車輛駐守戒備，在有需要的情況下亦會增設臨時救護站，以確保市民和遊客。在今年的冬防活動之中，消防局對食肆、油站、地盤安全風險較高的地方加強了巡查力度，以及提醒相關負責人、員工應該定期清理爐頭和排煙管道的雜質，關注電器和燃氣爐具的使用安全，以降低火災發生的風險。另外，為進一步保障廟宇活動的安全，消防局日前亦都係聯同了文化局前往多個世遺廟宇進行巡查和宣傳，提醒注意防火安全。在年三十晚和觀音開庫日，
消防局会增派人员和车辆进行驻守。消防局在这里呼吁市民前往庙宇拜祀的时候，应该到指定的区域燃点香烛，以及注意火种的处理。在使用燃气式热水炉时，必须保持空气的流通，避免一氧化碳积聚而造成危险。在假期外出远游前，除了要关好门窗，亦应该将家中电器的电源以及燃气炉具的开关完全关闭。最后，如遇火警或者意外的发生，市民应该在安全的情况下尽快通知消防局。消防局的紧急求助电话是119-120-2857-2222。确保市民的生命和财产安全是全体保安部队及部门人员的共同愿望。而随着资讯科技急速发展，社会日常运作以及居民日常生活所依赖的关键基础设施服务日益趋向电子化、自动化和智能化。一旦遭受网络攻击或者发生资料外泄，将无可避免地对社会带来严重的后果，甚至危及特区政府以至国家安全。没错，有见及此，在经过多年的磋商及筹组，第13/2019法律《网络安全法》正式生效。网络安全事故预警及应急中心亦投入运作，一起去看看相关的介绍。2015年，在行政长官指示下，保安司成立了一个跨部门网络安全工作小组，由保安司司长统筹协调各个相关部门，开展澳门特别行政区网络安全立法和部门构建等等工作，在2019年12月22日正式实施。而由司法警察局统筹，并且同行政公职局和邮电局联合组成的网络安全事故预警及应急中心，亦都在法律实施当日正式投入运作。司警局举行这个中心的启用仪式，由保安司司长黄少泽、警察总局局长梁文昌和司警局局长薛仲明主礼，保安司司长办公室主任张玉英、行政公职局局长高炳坤、邮电局局长刘慧明、个人资料保护办公室主任杨崇慧等等官员亦都出席启用仪式。网络安全事故预警及应急中心的办公地点其实就设立在司警局总部大楼，实行每周7日、每日24小时的运作模式，由专业的技术人员轮值无间断守护各个关键基础设施的网络安全。主要的职责涉及三大核心业务，包括有第一，网络安全的体系感知，透过建立适合澳门本地网络环境的体系感知系统，有效执行保安法赋予保安中心的职责，实时检视关键基础设施的资讯网络对外互联网的流量和特征，以此来自动化的识别发现网络上边的威胁和风险，从而掌握澳门的整体网络安全的体系，及早作出防范，避免网安事故发生。第二，网络安全事故预警及通报，当发现网络攻击的苗头，经过分析和研判，确定可能存在的威胁和风险之后，网络安中心将会向关键基础设施营运者发出预警的讯息，要求营运者进行排查处理。另外，当营运者一旦发生网安事故的时候，亦需要向中心作出通报，与相关的监管实体共同跟进事故应急处理的情况。第三，为监管实体和基础设施的营运者提供技术上的支援和协助。中心作为一个枢纽的角色，一方面为网络安全委员会提供所需的行政和技术上的支援，另一方面为监管实体和营运者提供技术上的协助。网络安全中心围绕上述三大核心业务，形成一个事前的预防、事中的应急、事后的改善。总括来说，网络安全中心就是透过建立专业的人才队伍、规范化的管理制度、专业的系统平台，以此来构建澳门的网络安全防御的体系，不断在实践的过程当中持续优化相关的工作。同时，网络安全中心将联同监管实体和营运者通力合作，确保关键基础设施的安全运作。肖音，网络安全法正式实施，市民有哪些方面需要特别注意呢？根据网络安全法第24条规定，自该法律生效之日起120日内，即是2020年4月20日之前，需要对仍未进行任何身份登记的SIM卡进行实名登记。如果在限期内仍未进行相关登记，网络营运者会终止有关服务。如果使用者被网络营运者终止了服务，日后是否可以重新登记的？当然可以，使用者只需要向相关网络营运者登记用户资料后，就可以重新激活SIM卡。咁大家记得在2020年4月20日之前进行相关登记。今集嘅时间差唔多啦，下一集我哋将会同大家分享东防行动2020嘅成效。
在这里，我们预祝全澳市民平安幸福，万事如意，再见。